热带雨林资源是很丰富，但是环境恶劣也是真的恶劣。那么如何要在这种环境生存下来呢？大家好，我是小林哥。时隔2年半，我再次来到了婆罗洲雨林。这次我的目标是单人单包，在不带食物和火种的情况下，雨林求生15天。早上好啊，这一晃就是第4天了。昨天晚上睡得真的很舒服，有床有火堆，还有帐篷，这就是理想的营地啊。起床了，发会儿呆，该干事情了。棚子给它揭开，让它晒一下太阳，这营地就会很干燥。能下个6、7个套子，够用了。这个绳子下套的话有点偏粗，得把这个芯给它抽出来，就差不多。这边山上有很多兽径，把套子往这山上下就对了。这里就有一条，能看得到不？很明显的。这个脖套的话，它经过，要是绳子挂到它脖子上，就会越收越紧，都挣扎不了几下就会断气。我操！这他妈的，这是蚂蟥吗？这个啊，好恶心啊！啊！我操！这捅了蚂蟥窝了，我还在下陷阱，感觉脚上痒痒的，抽出来一看，3条蚂蟥！我操！看一下右脚有没有。哎，我操！这里，来，蚂蚁，这给你的。啊，操！又来，狗东西！我操，已经吸了我的血了！我操！看看，伤口在这里。这玩意儿有麻醉效果，咬了一点感觉都没有，也不疼也不痒。哎，真是一点脾气都没有了。又开始下雨了，天天下，一天下2、3次。哎，下吧，没关系的，反正现在对我影响不大了。我靠，蚂蟥这玩意儿咬了还有抗凝血的功能啊，这一直在流。哎呀，涨水了呀！这个雨下不得了，这面前的小水沟都变成小河流了，更不用说外面的大河了。生活还得继续，先去看看陷阱昨天下的。哎呀，我操！我怎么感觉这个画面雾蒙蒙的呢？湿气太重，镜头里面都是雾，哎，都是湿的。哎，意料之中，这个没有收获，这个也没有动静，这个也是空的。也是在意料之中了，算了，回去吧，把相机烘一烘，这样子放在旁边烘着就行。看看这镜头，这个雾，这么大一片白的，都在里面。别下了，真的扛不住了。这里面都已经没有雾了，可以，没有问题。哎呦！看看这个小水沟，这水啊，完全是一条河沟了都。什么东西啊？我靠，鸟！我闻了一下，没有味道的，这应该死了不久，还可以吃。赶紧处理了，等一下就不新鲜了。我靠，好多小鱼啊！
好吃。吃完了，我用刺中鱼的刺做了一个鱼蒸，准备钓点鱼吃。这个针算是比较长的，不知道能不能吃得下去。走吧，去试试，也只有这个条件了。哦，好多鱼，好多鱼！哎，我靠，都在吃。好像是这个鱼太小了，它们吃不进去。既然小鱼钓不到，那我就去钓大一点的，总得再尝试一下。我已经看到有一条大的在这里了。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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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呦我操！我操！饵没了，它都吃进去了，但是就是挂不住。我看到这么多鱼，干着急啊！忍不了了，现在去做地笼。我打算用这些木棍做一个长长的地笼，用闪绳中的细线这样子一根一根的绑过来，然后后面圈起来就是一个陷阱了。真的是很难绑啊，这个东西一根一根的去绑。哎呀，搞不完了，天都黑了，材料也不够了，这些木棍还差得远。起码还得搞这么多。我操，我还以为今天不下雨的，糟糕的天气。哎呀，真是服了这个烂鬼天气。哎呦，这个雨下得我有点怀疑人生了。我不知道我是来干嘛的了，我是来找罪受的。从进来到现在，没有一天是舒服的。而且我穿的是洞洞鞋，我这个脚都有一点战猴族的迹象，这个指头缝之间已经开始烂着走了，我不知道我能坚持多久。求求你了，老天爷，能不能别下了？扛不住了，真的扛不住了。哎呦我操！一个好消息和一个坏消息。先说好消息吧，雨停了，这个小河沟里面的水也退了。坏消息是，我的身体又出状况了。起这个红色的疹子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，感觉像荨麻疹一样，肯定是这该死的潮湿环境引起的。唉，算了，不管了，先看看陷阱吧。我操，这个触发了。但是没套中，有点不太确定这个是下雨下触发的呢，还是被猎物绊到了。看看另外几个怎么样了，希望有个收获吧，给我一个安慰。依然没有反应，绊都没有绊到，这怎么回事？这个脚它怎么还是触发的？应该是下雨下触发的吧？有一阵雨下的特别大，那个雨水打在这个踏板上触发了。所有的都看完了，还是没收获。等一下，还有个事情忘了做了。每次来这山上逛完，一定要检查一下脚，不然的话被咬了都不知道。这个没事。哎呦我操！妈的！这一只还没有开吸。这个是吸完跑掉的。全是血。它有抗凝血的一个作用，真是狗东西，咬完跑了我都不知道。他妈的，去你大爷！没办法，环境太湿了，蚂蟥也多，这几天都不知道被咬了多少下。我勒个豆！我操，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我操！哎呦！
我尼玛是个几子！哎，不对，这是个路。哎呦，这一片都被他搞成这个样子，一跑下来就摔一跤，妈的，鞋都摔坏了，我操！哎，我操！哎，我死我了！啊！哎呦我你妈！哎呦！哎呀！还挺沉。哎呦我操！快出淤血了，应该是。哎呀！还是在这个河床上杀好一点，宽敞。而且我打电话给我同伴了，叫他进来拿肉吃，等下就放在这里，他们自己会来取。哎呀，没办法呀，这个不能保存，最多1天，甚至1天都要不了，这个肉就要变质。说实话，我很不忍心的。一大块肝脏，一个鹿腿，这些就是我吃的了。最多吃个2天，不然的话吃不了也会坏掉。这么大一个鹿，坏了可惜了。好了，我也该烤我的美味去了。这一块一定都要烤熟，不然的话它就会坏掉。太棒了！这个肉太厚了，真的。棒！小心肝儿切出来，切成小块小块的，好烤熟。有股牛肚的味道，就是那个青草在消化，快成粪的那种感觉。这个还是很有分量的，够我吃2天就行了，对吧？烤起来。说实话，我是怎么都没想到自己能套这么大一个货。早上检查了，什么都没有，然后我又回来搞了一下我的捕鱼笼，捕鱼笼现在差不多了。下午再去看，就发现它被套住了，真的太惊喜了。其实也正常，这个地方的话，山特别深，周围都是森林，东西多。希望这烂鬼天气别下雨吧，一下雨我这肉都不好烤。这也是我为什么不愿意搞那个大的，你没办法搞，现在这条件。烤了1个多小时，肝可以了，肉还差一点，还得再烤。我这肉看着好漂亮哦。这边这个腿慢慢烤了，明天吃。小心肝儿，要说内脏的话，我最爱的就是这个东西了。哇，哈哈哈！好吃到爆！这肝没什么怪味，我觉得它比猪肝好吃。我靠，这块肉也太厚了，切下来烤吧，这样烤不熟。确实，里面都是生的。动物的肝脏是特别好的一个东西，它富含维生素以及很多微量元素，在一些部落是首领才能享用的东西，所以对于肝脏我是特别钟情的。特别满足。对未来充满期待了。这段时间的苦没有白受，真的太棒了。对了，买25车瓜子有保障。
好了，不说了，睡觉了。未来会更好的，对不对？晚安，马克巴克。